大家好，我是炮哥，今天要带大家去打那个暴风神社，那个妖精的水晶。暴风神社，这个目前我们伺服器一颗340钻，340钻，然后最高的话有400，应该还会再继续掉啊。毕竟学过就不用再买了不像装备爆了还要再买。OK， 首先一般你们妖精的话都会到这个地图，亚丁吉普赛村，我们飞过去，这边是众所皆知的地点啊，因为这边有那个，应该是精锐吧，精锐暗黑精灵找一下，精锐暗黑精灵这个，这个会掉暴风神社，大概这个范围都有，到这边这边都有，这边都有，这个圈都有，很多那个精锐黑暗精灵，所以然后这边也是妖精最爱挂的地点因为这边经验值多了，经验值多，然后又可以打宝。精锐暗黑精灵，老虎，数量怎么变有点少啊？以前看都很多呢。有，这边一只。这边会升怪，这边好像是一个定点区吧，这边都会固定会升怪，所以很多会挂这边。OK， 这个是比较常挂的地点的，然后其他两个就比较少了我一样去一下在这个54野蛮森林地带。我们飞一下，这边有那个独眼跟暗黑精灵，哇，人也太多了吧！看到尸体了，这边一只，暗黑精灵也会掉那个暴风神社。哇，人太多了吧？不是说都退坑了吗？怎么还一堆人？工作室吗？这是工作室，我把它打掉。工作室，这个不是，还蛮多人的啊。这边54，这边也有暗黑精灵，可以打那个暴风神社。还不错，这个地点不错，只是说人太多了。接下来我提供一个比较人少的地点，就是大概在这边还有这边也有，这边都有，然后还有你们飞32这边。你们飞32，然后往右走，那边有那个暗黑精灵跟那个食人妖精，还有食人妖精王。然后那个点比较少人，比较少人。往右走，先飞到那个正义神殿之后，一直往右走就会看到了。应该快到了。你们应该会先看那个食人妖精跟食人妖精王。我看一下地图。没有，要往下，要往下，抱歉要往下。有了，
就这边要往下，大概是这个区块啊，大概是这个区块，我们绕一下，应该会看到有欧熊，应该会有食人妖精、食人妖精王，还有那个安普长老，还有暗黑精灵。有了安普长老，然后食人妖精，这边怪很多，然后暗黑精灵，等一下有了，这边一只、2只，然后这边怪很多这边很少在这边练我们推荐大家，这算是一个私密的地点私密的地点。你看这边怪一堆如果那边死怪应该很爽不用跟人家抢怪，看一堆怪，你看有没有？这边也是暗黑精灵，然后大家也是低调一点不要告诉太多人。这边应该还有，就大概是这个范围这个范围。有，这边。我再把那个地图缩小一次给你们看，就大概这个范围，这个范围，这个范围，因为很多人都在这边练都在这边练，这边很多人，所以这边有一个比较私密的地点这边可以打那个暴风神社，然后还有一种怪比较少人知道，就是我等下带你们去，我打一下，我这边都没有什么，你看一堆怪一堆怪，然后这个食人妖精王会掉防卷，也会掉那个红骑士巨剑不过好像目前没有看过人家打过，应该是还没有开放然后食人妖精也会掉白仿跟那个白舞食人妖精也会掉白仿跟白舞，看一堆怪，如果挂这边的话，应该钱很好赚钱很好赚。哇，又来一只了。好，还有一只，这只是比较少人知道，它也比较少人去打，就是在这个飞63风龙，飞63，看一下地图，然后往这边走，找一个缺口进去里面，这边有个缺口，我们从这边进去。哇哩嘞，怎么？我打一下找那个蓝色的哈维，他会掉暴风神社，白色的不会掉，要打蓝色的，白色的会掉那个神圣疾走，蓝色的会掉神圣疾走跟那个暴风神社，所以要打蓝色的。然后蓝色是主动怪，然后找一下，蓝色的在哪边？有了，就这个会掉那个暴风神社跟神圣疾走所以一定要打。不过这怪比较少所以我还是建议是打那个暗黑精灵跟精锐黑暗精灵。因为这边的怪主动的很多。不用，我怎么放这个魔法？OK， 然后我今天就先介绍到这边。还没死如果任何疑问的话，也欢迎在下方留言如果看到我会回复我是炮哥，我们下次见，拜拜。
啊，对了，如果喜欢我的频道的话，欢迎订阅一下哦，谢谢你们，拜拜。